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来开箱啦。那么今天要开箱的东西呢，就是噔噔这个蒂姆唐老鸭可动人偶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箱。哇！其实那时候我也没想到会是这么大一只。在这整个盒子里面呢，有的就是这一个蒂姆本尊，然后还有就是这个鸭嘴。然后就不同的手势，然后还有就是它这个鞋子，然后还有一只唐老鸭娃娃在旁边，那就是这整体上盒子里面有的东西，这就是本体啦，真的很可爱。然后这个帽子是磁吸的，就可以直接吸在头上，对，真的是各位拜托去入手吧，真的是这个真的是怎么抵抗得了它这个这么可爱？然后它的鞋子也是那个植绒的质感，所以是可以说是整个质地是真的很不错。让它穿鞋子。可是鞋子有点难穿，是不是很可爱？然后手啊、脚啊全部都可以动，对。然后这个唐老鸭也是可以，这唐老鸭是磁吸的吧？磁吸在哪里啊？不知道，可能头上。帽子把它拿走，吸的唐老鸭，你可以让它抱住这个娃娃，就这样的感觉，然后戴上帽子。所以如果你们在门店呢，真的还能看到这个好大儿的这个唐老鸭款的可动人偶，你们真的很喜欢这个系列的话，麻烦你们入手想想看，如果你们有这可动人偶，再加上那个挂件啊的唐老鸭版，然后再加上那个盲盒的唐老鸭版，再加上那个泡泡蒙利的那个唐老鸭版，会是多可爱？就全部放一起，同一个系列，同一个角色，你们看那个质感，哇，超好看！这是背面。真的，我的毛茸茸的很可爱。然后大家问眼睛可以动吗？对，眼睛是可以动的，头也可以动，眼睛也可以动。那它有2个地方是有磁性的，一个是头顶，然后它嘴巴这里。为什么嘴巴呢？是因为要把这个给吸上去，超可爱。然后还有就是它也是有一个身份卡在盒子里面。那么今天的开箱就到此为止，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吧，拜拜。